想跟大家分享一個故事，這個故事不是很特別的，不過又帶給我一些提醒。在文章裡面就認識了一位十幾歲的小女孩，叫做黃琴轉。什麼是一個家呢？她說，我在家放鬆的話，我可以得到有安慰，得到有愛，這個已經是一個家。記憶相當之深刻的當中，就是她兩個哥哥，正所謂有書不讀，到最後就甚至乎染了很多惡習，吃煙、飲酒、甚至乎還有吸毒，家裏面經常吵吵鬧鬧，再加上她也是其中一個、所謂待罪羔羊，經常被人罵，被她兩個哥哥罵，提到回家她都害怕。及後她認識了一個地方叫做雲彩家園，在當中原來可以吃得飽，穿得暖，有一個相當之好學習的環境，有朋友跟他一起相處，還有很多東西去學，慢慢他開始建立一個人際關係，還有看到以往我很想擁有那幾種元素，愛、放鬆、安慰等等，在這個地方找到。究竟我們有沒有讓我們的小朋友擁有一個家呢？我們很多時候不覺意就走了去在其他地方的努力，去到一個地步，甚至乎我們將這個家的重要性是放低了。我們希望能夠我們的小朋友都能夠是很健康的，在父母那個的愛錫的情況之下，開開心心地成長。我是绘本的王七展，来自于蒙古。在还没有来到绘本这里之前，我是喜欢逃课、吵架和别人。但我来到绘本之后，赢得这里老师教导，让我慢慢的改变。我们在和他们吵架，也不说脏话，也开始尊重老师。非常感谢这里的老师，也很感谢在后面一直支持我的每一位资助人员。